然后快点伸最后一棒，那个上岸最后一棒上岸的，请拿你的绿色的泳帽拿下，挂在旁边你的跑道上面的椅子上面，挂在你的泳道椅子上面，杨世彤。 来，这个比赛完毕了，请回到看台上面换衣服了。拿好你们的衣物的时候，请往左边移动，往左边的空地这边移动过来，上来更衣室。来，8到16分，起立。干嘛经过人家？ 来，女生，通路不缺。五十一分。